嘿，追星女孩，闭上眼睛听一听接下来的话。去见他的路一定很漫长，很辛苦吧？他仅仅只是看了你一眼，你的眼眶就红了。他的眼中是一群人，你的眼中只有一个人。他没说过一句我爱你，你却句句我愿意。以前觉得能火就好了，后来觉得能一夜就好了，再后来觉得你平安快乐就好了。我追的不仅仅是你，还有在看你的时候会眼里有光的自己。我永远喜欢你，不是指我十年二十年一辈子都喜欢你，而是指我这一刻喜欢你的程度让我有自信说出来。我永远喜欢你，喜欢一个人或一个偶像，就是看到所有的美好都会想起他。烟火最亮的那一瞬间，月亮最清澈皎洁的时候，海很辽阔，风很舒服的时刻，因为它很美好，所以自己也在尽力地靠近这世间的美好。我们会模仿他的语气、表情、动作，吃他爱吃的东西，喝他提过的饮料，用他代言的化妆品，收藏他的周边，买他的同款，哪怕自己穿起来很土，甚至模仿他唱歌时的尾音。嘿，你看我像我的爱豆了吗？为了见他，你肯定准备了好久吧，辛苦过累过，十几个小时的硬座，在夏天不顾一切的为了爱奔赴千里。但当坐在场馆里，他的目光扫向你的时候，却真的忍不住红了眼眶。